啊，可以吃了，你看没有？可以吃了啊，可以吃了，这个啤酒这边。倒回来了。啊，你是这边跟我们两个啊？对呀。他们那边已经吃了，妈妈吃了之后，他们上午就吃了。收衣服了那天啊。我还以为搞什么义工。义工他妈的不发工资，我操！不是，我也觉得是义工。我刚开始过来觉得没什么吧。现在都不拉红旗了，就给你盖上，他也不。刚刚拉了很多，刚刚有拉很多。拉红旗他收掉，他不再拉，他不可能抓人了。警察来还是以线为主，来了他不可能一下子干你，他就得先放下来。红布可以收的，红布可以收，但是你穿着衣服的人就没得搞。这样你知道是不是？啊，还是堵着路啊！你看，只是不在这里聚集而已。我的衣服在谁手上？有没有做新工作？有没有做新工作啊？不能只咬牙我啊！有没有做招一个人做新工作？就聊了一下，一会儿再聊。就聊。